你能喜王子亮吗？你在这边拖着，如果赵雪那边再加把劲儿，我看呢，王子亮很快就会回到他身边了。不，这一点我相信亮亮。他跟我说，他只等我，除了我，他不会给别人机会的。就是喽，他这么好，你舍得让他等一辈子吗？ 聪明一点，答应我，把孩子留给我。不，是留给赵家。为什么我的两个孩子，我陈忠威的两个孩子，都要属于赵家？姓赵有什么不好？多少人想跟赵静攀亲带故的？更何况，你跟那两个孩子虽然姓赵，但是实际上跟着的。 还是你们呢？再不然，你们结婚之后可以再生啊，再生一个就没人跟你们抢了。你，王子权，你是魔鬼，你不会善待我孩子。但是赵静，这就是为什么我要告诉你赵静要回家的原因。 赵静回家了，你想他会不善待他的外孙吗？你可以不信任我，但是你应该相信赵静吧。不管你用什么办法，请你处理好你的婚姻问题，我们要名正言顺的在一起。 连人带孩子都给你，我只要跟赵世芬离婚。聪明。再见，请慢用哦。谢谢，老板，你待会给我吃煮饭，煮菜。哦，好，马上来。他选择了他。请坐，请坐。 他吃点什么？一碗炸酱面。炸酱面。20个水饺。20个水饺。我都愿意点头了。他为什么还是选择了他？20个水饺。妈，里面的客人要20个水饺。他说太晚了。是什么意思呢？秀女没死。 我也点头了，可是他还是要回家。难道他不要我们的店了吗？妈，来，亮亮，亮亮，这到底是为什么？ 这到底是为什么？好嘛，来，现在店里好忙啊，你帮我好不好？来，把酸辣汤端进去，给那桌的客人，好不好？来，快点，啊，来来来，酸辣汤，那我们没有点酸辣汤哦。 谢。赵静等了我一辈子，我点头了，可是为什么他又不要了呢？啊？为什么？为什么他又不要了呢？我都点头了耶。 你告诉我呀！你告诉我呀！妈，他为什么又不要了吗？这样子，妈，我点头了，谢谢。我都点头了，妈，等了我一辈子了，这样子，妈，我都点头了呀！对不起，这是他的求生面店呐，他要开的呀，为什么他也不要了呢？他也。
这是何苦嘛？我要见元秋，要不然我不要出月。妈，你跟他见面做什么呢？当初这个决定也是你自己说的，说你要回家，要回赵家，没有人强迫你啊。我要见元秋。不准！这辈子你们都休想再见面了，一个疯了，一个残了，你们还有什么好见的？你给我乖乖的出院，乖乖回家做复健。哼，都什么地步了，想见面呢？爸，爸，你欺负我，你欺负我。以前我是一家之主，什么都听我的。现在我走不能走，动不能动了，我就什么都不是了。哼，我见一个人还要求你们。爸，没关系，爸，你不见就不见，不见就不见。爸，你不要这样，不见就不见。范先生，该吃药了。不要吃药！不要吃，不要。赵静啊，你呀、啊！生病的是你，该吃药的也是你啊！你跟人家乱发什么脾气啊？我做我自己的主人可以吗？从现在起，我见不到元秋，我就不进一粒米，不喝一口水，让我去死！你这个样子，你还怎么见他呀？啊！我答应过我了吗？你要回家，你不跟他见面了吗？好了好了，妈。我。我们也是担心你情绪激动，见到宋阿姨，这样对你父亲反而不好的。志远，我要见元秋，我要见元秋。气死我了！活生生站在那儿欺负我，这回瘫在那儿他也欺负我，就敢欺负我一辈子。就让他们见一面吧。你说什么呀，妈？你先别生气，别发，你听我说嘛。让他们见一面，好让爸情绪先平复下来，愿意吃药，答应出院。那，等出了院回了家，你还有什么好怕的？爸现在动不了，只能待在家里。你可以分分秒秒盯着他。宋元秋敢上门来，人还没见着，你就可以把他给轰出去了。这也是权宜之计啊。那以后呢？以后他要是每回都是这样威胁我，那我怎么办呢？见不到他，他不要吃药；见不到他，他就不吃饭。那我是不是每一次都要让他威胁呀、啊？只要是汪子君在这儿就好了。嗯，那你可以找他来啊。根本找不到他呀，每回打电话去公司，老说他在开会。这孩子多机灵啊，要有他在他肯定有办法。说也奇怪，这孩子不知道为什么已经很久没来我们家走动。我在这里等他，为什么还不让我见他面？妈，你激动吧。欺负我，混蛋，欺负我，为什么不让我见他面？让我爸爸想见宋阿姨。是啊，赵静要见你妈呢。妈，妈，你要去哪里啊？我去跟赵静啊。妈，你们不是说我们像应招的吗？对不起，请回，我们不去。妈，亮亮，我要去，不去，我们不去。我们现在很忙啊，妈，我们妈好了，我没有时间去，我不想去。我听话，我们没有时间去。亮亮，我们包饺子嘛，哈，妈，快点包饺子，家客人来了要吃的啊。来，赵静生病了，包饺子啊。赵静，
亮亮，别闹义气了，让他们见面吧。去看他，没有闹义气，说我们是应招的，妓女人。好，对不起。我爸现在说，他不接到宋阿姨啊，他不吃饭也不吃药了。啊，不吃药，不吃药怎么行呢？不吃药病不会好的，妈。所以现在你们有求于我们了。 亲自开车来接我们去，是不是？你们要看到我们很忙吗？我们没工夫去。来，亮亮，好找。赵旭，我爸的状况。忙忙忙，干嘛你滚开！你忙个屁呀，忙！喂，你都没有呢，问谁忙呢？没事，我请你们去是给你们面子啊，你给我钻什么架子啊？啊？开张头一天，老板就住院去了，这店迟早关门。不关，不能关，赵静说的。 不管发生任何事，这店我都得替他守着。你不必了，连个冷冷我的贞洁牌坊你都守不住了，还指望你？蔡秀云，你干什么？直叫我！妈，你这是干嘛？明明是来拜托人家帮忙的。什么叫帮忙啊？我是通知转达，再给我啰嗦看看。看店，这店就是赵静拿钱出来开的，他就是老板，老板要你去，你敢不去啊？再啰嗦，把店给收了。你收啊，有本事你收。 我们省事，不收，不能收，这是赵静的店，我得替他守着。亮亮，妈，亮亮，你让我去看看他吗？好不好？妈，他好可怜的，他们说他不吃药，小他们快点啦！他说不吃就会不吃的。亮亮，你让我去看看他吧，说不定他看到了我以后，他就会吃药了。 亮亮，好不好嘛？亮亮，爸爸一直对你也是不错的，现在他病了，你真的一点都不在乎他吗？不要让人家伤害到我妈，知道我的意思？不会的，我明白。 早点送他回来，他不认。知道。亮亮，去吧，早去早回。嗯，好，好，我们走了。好。